我作佛时，十方众生闻我名号，至心信仰，所有善根心心回向，愿生我国，乃至十念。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，唯除忤逆，诽谤正法。净土圣贤录，清，梁修。清朝时期，有一位梁修法师，是浙江镇海人。年轻的时候，曾在镇江信局工作，一向与南京宝华山九莲峰茅棚的从前和尚关系很好。有一天，他突然感悟到世间的无常，于是就挑着行李上山，请求从前和尚能收他为徒，并为他剃度。梁修法师受具足戒后，便一心念佛，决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后来，从前和尚要到慈溪，也就是今天的浙江省慈溪市的金仙寺做主持。于是梁修法师也跟随来到了慈溪。当时有一位叫叶明年的居士，非常仰慕梁修法师的道行，于是又另外建了一座有五间房屋的小庵，供养梁修法师。凡是法师一切所需，全部都由叶明年居士供养。梁修法师在小庵居住了好多年，屋内没有多余的物品，唯独留着一堆草灰，谁都不知道是什么缘故。法师很少接待客人或与人交谈，身边只有一位老居士常年侍奉左右。后来到了清朝宣统初年，也就是1909年，有一天，梁修法师突然跑到叶明年居士的家中，并跟他告假说：“我就要走了，承蒙您多年来的关怀与照顾，您的恩德，只有等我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以后再来报答了。”于是叶居士便留他吃午饭。饭后，法师向叶居士辞别，回到庵中。第二天早餐后，梁修法师对照顾他的老居士说：“今天的午饭您自己吃就可以了，我不用吃了。”老居士以为法师是有事要外出，结果到了中午，老居士还是照常煮了中饭。饭做好后，他去请法师来用午餐，结果连叫了好几声，法师都没有回应。老居士见房门半开着，于是就推门进去。
只见良修法师站在屋里，右手拿着念珠置于胸前，左手下垂。老居士叫他，他不回答，推他，他也不动。这时才发现，原来法师已经往生西方。于是赶快去通知叶明年居士。叶居士接到消息后，马上带着几个人赶到小庵。只见良修法师仍然站在房间里岿然不动。众人感叹，能够这样站着往生西方，真是非常罕见和少有听闻。后来揭开法师的左袖，发现他手里有东西，拿出来一看，是30块银元。又见法师手指上有草灰，这才知道屋内留着的那一堆草灰，原来是法师一生藏蓄财物的地方。法师留着这些钱，是想往生以后不给他人添麻烦。这个用意真是深远而良苦啊。良修法师这一生对极乐世界深信切愿，一心念佛绵密不断，最后欲知实质站着往生，其往生的品位一定非常殊胜。经上给我们说，念阿弥陀佛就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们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怎么愿法？念阿弥陀佛就是发愿，你不念佛就不能往生，你念佛就能往生。可见得念这句阿弥陀佛，信愿行都在里头，统统具足了。你不晓得这个意味，你认为这句佛号里头什么都没有，信也没有，愿也没有，一心不乱也没有，统统都没有。你这样念下去，一天念10万声确实没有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心里头不知道阿弥陀佛里头有东西，这样念佛就念得很冤枉。古人讲，喊破喉咙也枉然。所以你要明白，这一句阿弥陀佛什么都包括在其中，念这一句阿弥陀佛，无量无边的功德。上净下空老法师，阿弥陀经书钞演义第85集，1994年12月，台湾景美华藏图书馆。